怎么吃这么多肉啊？肉这么好吃吗？爱吃素的芳芳看着老公面前一盘子的炸鸡，发出了疑问。你知道我无肉不欢的吗？还是吃肉香？一边说着，一边就看见老公拿起一块炸鸡，满满的咬了一大口。不行，你还是找个时间去体检一下吧。芳芳有些担心的说，我听说肉吃多了不健康，容易得癌症，你去查查肝、胃、肠有没有什么问题。芳芳的老公只是敷衍的说好好好，又开心的大快朵颐起来，只有芳芳在一旁一脸忧愁。到底吃肉会不会致癌呢？芳芳的担忧是无中生有吗？吃肉致癌是怎么回事？根据2015年世界卫生组织后发布的一份有关红肉和加工肉报告，红肉的致癌性等级为对人类致癌可能性较高级别2类，加工肉类的致癌性等级为人类致癌物1类。研究数据表明，每天食用50克加工肉制品，罹患结肠直肠癌的几率增加 18%。国际癌症研究机构专刊组组长 Kurt Strafe 博士认为，结肠直肠癌的发病率与吃红肉、加工肉制品有很大的关系。红肉指所有哺乳动物的肉，例如羊肉、牛肉、猪肉、马肉等。加工肉类则指经过腌制、固化、发酵、熏制、增加香味或其他改善处理保存的肉类，例如热狗、火腿、香肠、干肉片、牛肉干以及肉类罐头、肉类配料、调味汁等。虽然吃红肉和加工肉类并不会直接导致癌症，但报告同样发现，吃这些食物的人得结直肠癌的风险是不吃者的2倍左右。肉食作为餐桌上的常客，肉类食品中含有多种对身体有益的营养成分，是其他食物无法替代的。对于那些无肉不欢的人来说，一顿不吃肉就会感觉浑身难受。看似健康又有营养的肉中，其实含有较多对身体不利的成分，比如注胶肉。到底什么是注胶肉？注胶肉也就是往肉中倒入胶水，以此来增加肉的重量。所谓的注胶肉，就是在水中加入少量的卡拉胶和黄原胶等化学添加剂，通过相互混合的原理反应，达到粘稠稀释的程度，然后注入到肉制品的表层部分，以此达到增重新鲜的目的。相关数据表明，一头120公斤的猪进行注胶后，重量至少可达150斤。许多不良商家为了从猪肉中谋取高额的利润，会将不新鲜的死猪肉或病猪肉当作注胶的主要原材料，在猪肉中注入卡拉胶、凝固剂和人工色素，赚取高额的利润。食用胶当中所含有的多糖凝胶成分，在进入人体之后也会转化成半乳糖，导致人体胃酸分泌紊乱。大量的低密度脂蛋白油脂成分也会堆积在血管内壁上，从而加重血管的负担，影响血液正常流动，引发慢性代谢疾病。经常吃注胶肉严重影响健康，也会增加成为癌变的风险。根据2021年国标新编法第35条条例规定，市面上所售卖的绿色产品、肉制品以及功能性制品，应当向绿色、天然、安全方向发展，不得出现2次加工、质量低下现象。如果你发现有人非法售卖注胶肉，一定要将其提供给有关部门，依法惩处，绝不姑息。注胶肉已泛滥。消化科主任，这4种肉劝告父母要少吃。第1种，价格低廉的熟牛肉。牛肉相较于鸡肉和猪肉，价格更高一些，但许多大型超市或商场中售卖的熟牛肉，价格却非常便宜。一般而言，1斤牛肉的价格大概在40至50元不等，但制作成的熟牛肉价格却仅有20元左右。为何生牛肉价格高，熟牛肉价格反而低呢？
之所以会有这样的现象，是因为熟牛肉大多都是腐烂变质的肉质，许多不良商家为了从中谋取高额的利润，还会注射工业胶水，添加各种色素香精，用最劣质的牛肉制作成美味可口的牛排，经常食用会对健康产生非常不利的影响。为了健康考虑，一定不要贪便宜买价格低的牛肉。第二种，火锅丸子。火锅成为很多年轻人最爱的食物，吃火锅时必不可少的一道配菜，一定是火锅丸子。火锅丸子的种类繁多，Q 弹可口，价格实惠，包括墨鱼丸、虾饺、蟹柳棒、撒尿牛丸、撒尿鱼丸等。虽然火锅丸子美味可口，但这些美食却不是用真正的肉制作而成的，全部是边角料和胶水混合制作而成，成本非常低。正因加入胶水，才让丸子看起来更加有弹性，吃起来有嚼劲，但是摄入过多也会影响消化系统，增加消化系统病变的风险，像这种食物少吃为好。第三种，鸡排和鸡柳。街边经常会有许多鸡排和鸡柳，虽然炸鸡排、炸鸡柳美味可口，令人流连忘返，但这些肉全部都是人工合成的，制作过程当中也是一些碎肉和下脚料，添加食品添加剂以及食用胶制作而成。经常使用也会加重身体的负担，给肝肾代谢造成影响，甚至增加身体患病的风险，所以像这些食物也请少吃为好。第四种，冷冻猪肉卷。吃火锅时猪肉卷也是必不可少的一道美食，猪肉卷美味可口，在超市中售卖的冷冻猪肉卷价格却非常便宜，正所谓一分钱一分货。价格便宜的冷冻猪肉卷一定有它的道理，多数猪肉卷并不是用真正的猪肉制作而成，全部都是注胶肉。经常吃冷冻的肉食，会给健康产生不利的影响。经过长时间储存的猪肉中，还会生成较多的霉素和寄生虫，严重影响健康，诱发肠胃病变。4. 如何分辨是否是注胶肉？ 1. 摸肉质。购买肉之前，可以提前摸摸肉的质感，注胶肉比正常肉质更硬，柔软度不够，摸起来发黏，新鲜的肉表面不沾无异味。2. 看颜色。购买猪肉前可以看看猪肉的颜色，注胶肉的颜色与正常的白条肉不同，多为鲜红色或粉红色，这种猪肉最好不要买，价格多低也别上当。3. 尝口感。猪脚肉的口感与正常肉相比不容易煮熟，肉质偏硬有嚼劲。4. 闻气味。注胶肉由于添加大量工业胶水的原因，仔细闻时会有刺鼻气味。5. 选择大品牌。虽然大品牌的肉相对贵一点，但是人家的安全性有保证，可谓是货真价实。一般来说，那些大品牌的肉都是经过质检的，质量有保证，可以放心食用。5. 牛肉和羊肉相比，哪种肉的营养价值更高？营养价值不同。牛肉蛋白质含量更高，牛肉是优良的高蛋白食品，营养成分易于被人体吸收，每100克牛肉中含蛋白质 20.1 克，比羊肉多 10%。羊肉脂肪含量更低，牛肉脂肪偏多。红肉中富含矿物质，尤其是铁、锌，并且容易被人体所吸收利用，还有丰富的蛋白质、维生素 B1、B2、D 等。羊肉能提供丰富的蛋白质，且脂肪含量低，不容易造成三高。适用人群不同。中医认为羊肉有补精血、益虚劳、温中健脾、补肾壮阳、养肝等功效，对虚劳营瘦、腰膝酸软、脾胃虚弱、食少反胃、头眩明目、肾阳不足、气血亏虚、产后虚冷、缺乳等病症有不错的效果，
尤其适合于老年人、体虚的男人和产后的妇女食用。牛肉味甘，性平，归脾、胃经，具有补脾胃、益气血、强筋骨、消水肿等功效。另外，牛肉富含蛋白质、氨基酸，组成比猪肉更接近人体需要，能提高机体抗病能力，对生长发育及术后、病后调养的人在补充失血、修复组织等方面特别适宜。6. 关于老年人多吃肉更长寿的研究到底是什么？老年人多吃肉更长寿，这样的一种说法其实并不准确，而相关文章中引用的研究资料也往往语焉不详。这个研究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又该如何看待这样的一个研究呢？我们今天就来和大家分享一下。这个研究其实不是什么新研究，而是在2018年心脏衰竭和世界急性心力衰竭大会上发布的一项研究结果。如果我们仔细来看该研究的详细内容，就会发现这项研究说的根本不是多吃肉，而其中的参与者也并非健康的老年人。说到底，该研究是针对心衰患者蛋白质营养摄入量与死亡风险增加之间关联性的一项临床研究。研究中的参与者是2281名心力衰竭患者，分别来自于11个欧洲国家，平均年龄在68岁，其中女性占了 27%。研究者根据测定受试者的尿素排泄量来评估其日均摄入的蛋白质总量，把这些受试者蛋白质摄入量分为了由高到低的4组。在随访结束后发现，蛋白质摄入量最低每天不足40克的分组中，参与者的死亡率为 31%， 而蛋白质摄入量最高组每天高于70克或更多的参与者，死亡率为 18%。 研究人员在对参与者的年龄差异、肾功能情况等影响因素进行消除后，仍然得出结论，蛋白质摄入量高的心衰患者比摄入量低的患者死亡风险降低了 46%。 看完这样的研究结果，如果就说老年人多吃肉更长寿，是不是让人觉得特别牵强呢？首先，肉类的确是人摄入蛋白质的重要来源，但却不是唯一的来源。其次，此项研究是针对心衰患者摄入蛋白质与死亡率之间的关联性研究，与多摄入蛋白质对于健康老年人的寿命影响有多大并没有关系。所以，对于老年人要长寿，就得多吃肉这样的说法，我们真的不必太过轻信。7. 老年人到底该多吃肉还是少吃肉？应该结合实际情况考虑。随着年龄的增长，身体会逐渐出现各方面功能的下降，对于食物的消化能力，对于营养的吸收能力下降，就是老年面临的潜在健康问题。因此，对于老年朋友来说，合理安排饮食，保持各类营养的均衡充足摄入，是保证身体正常机能、维护身体健康的重要生活基础。而在这其中又有一个平衡，如果为了补充营养而过量的多吃，导致肥胖以及脂质、血糖代谢方面的问题，同样也不可取。那么老年人到底该不该吃肉呢？关于这一点，其实是没有什么疑问的。肉类中富含蛋白质和脂质，能够为人体提供重要的基础营养，同时肉类也是维生素 B12、钙质、镁等营养素和矿物质的重要来源，而这些营养素又正是老年人容易出现缺乏和应该适量多补充的营养物质。因此，老年人合理安排膳食，能够适当的吃点肉，对于维持身体的营养均衡是非常重要的，也是很有必要的。但老年人到底该多吃肉还是少吃肉呢？对于这一点，我们就应该具体问题具体分析。比如有些老年朋友生活条件比较好，也爱吃肉，吃肉本来就不少，而同时还存在肥胖、高血糖、高血脂等问题的情况下，
对于吃肉这件事儿，更多应该考虑的就是多控制，合理安排膳食，应该用更多的富含膳食纤维、热量低的新鲜蔬菜、水果、杂粮等食材来减少肉类的摄入。而如果属于以下3种情况的老年朋友，不妨结合情况适量的多吃点肉，对于提高身体素质、改善身体健康会更有益处。1、过度节俭的老年人。老年朋友们都是从物质匮乏的时代过来的，在那个时代，很多人形成了节省节约的好习惯，即使现在有条件了，有了丰富的物质供应，还是舍不得吃，舍不得穿。而随着年龄的增长，在吃的方面就更不讲究了，往往是有什么吃什么，什么便宜吃什么，对于肉类就更是很少吃了。这种情况下，很容易造成老年人的营养的缺乏和不均衡，造成营养不良的问题，而营养不良进而就会影响身体的整体健康、免疫力、心血管健康等等多个方面都会受到影响。因此，在这里要奉劝各位老年朋友，对自己真的不必过分严苛，饮食方面也千万不要凑合，在注意饮食多样化的同时，也应该适当的多吃点肉，才能够更好的保证身体健康，提升身体素质，过好幸福晚年。2、有胃肠道吸收障碍的老年人。肠胃不好是老年人的常见问题，而很多老年朋友还存在胃肠道相关的慢性病问题，这些疾病会更大程度上影响胃肠道的营养吸收，比如一些慢性肠炎、萎缩性胃炎等问题的老年朋友，在这种情况下，在确保吃肉不会带来更大的健康风险的前提下，适量的多吃点肉，对于补充身体营养、加强身体的营养摄入，是一种有益的饮食方式。而如果通过饮食无法有效让身体有效吸收充足营养的情况，也可以考虑服用相应的营养素膳食补充剂，来加强身体的营养补充。3、有不良饮食习惯的老年人。不良饮食习惯其实有很多会影响身体的营养均衡，比如有的老年朋友笃信长期素食更有利于健康，还有些老年朋友不但不吃肉，连蛋奶类豆制品都不吃，实际上这种偏食的习惯反而会导致多种营养素无法被有效的补充和摄取，反而影响身体。还有些男性朋友有长期大量饮酒的习惯，酒精的长期摄入会影响身体对于多种营养素的吸收，在控制饮酒的同时，也应该多注意适量的为身体补充充足的蛋白质、维生素 B12、钙质等营养素。因此，对于有这些问题的老年朋友，也应该注意适当的多吃肉，会更有利于身体的营养补充。